的。除了杏仁片以外的其他所有材料放入锅中，小火边加热边搅拌。当糖浆出现密集的大气泡时，温度在110到120度之间就可以了。关火，加入杏仁片，搅拌均匀。这里也可以等量换成其他的坚果。拌匀后，再用小勺子把杏仁片装到船壳中，铺平，平平的铺一层就好了。全部装好后，送入烤箱，风炉模式150度，烘烤20到25分钟，烤到变色就好了。完全冷却后就是这种脆脆的。